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徐姐。现在这几天就是回暖了嘛，好多村民都开始种花生啊，种玉米啊。我们呢，这片地除了还有半年到期，所以我们也要开始把地弄好，就准备种玉米，要把这个草全部割完。看到有点头痛，那么多草，这个草可以割来去给牛吃。这个工程有点大哦。对，开始。把时间过来，雨然后太过江南，烟雨所惆怅，一空尽飘香，心里却所想，花船箫鼓声声唱，崎岖断人肠。
城头有梅子芬芳，人间一场烟火，你红尘太过，何曾在寂寞红尘奔波，梅花不凋落，今看在船角，可怜难道路多，今夜无人家。